最近过节给他买了辆车，送了限量口红还有漂亮裙子，再穿上新鞋加上这个包包，穿上大家看看全是卖车送的，想看车吗？快换啊。买什么车呀？购物车，购物车。哎呦，我男朋友又在打游戏了，反正他又不做家务了。哎呀，你也三十不走又追星了，无聊追了也不是你的。哎呀，你敢顶嘴是不是活腻了？省气把你零花钱扣了。哎呀，别生气，对皮肤可不好了，别气你护肤品可贵了。快开学了，我没得睡懒觉了，也不能再迷恋那么多欧巴，只能跟校长赛优娜也拜拜啦，作业快抄一下，就要